各位信徒，各位贵宾，各位来自咱全国各所在。最后，在全体民众的跪拜下，恭送诺尔门妈祖回宫。大家跪落，跪落去恭送咱妈祖回宫。大家以最虔诚的礼数来跪落去，来占领着咱妈祖的神采。妈祖一定会保庇予咱各位平安大赚钱，保庇予咱四季平安必须良。这个是最庄严的时刻，也就是咱崇拜妈祖最虔诚表现的时刻。大家跪落来恭送，恭送咱心目中的最尊敬的龙女门妈，恭送的会长，以及咱的亲人九龙团来恭迎伊神，来祝咱各位。来保佑咱各位，在这贵有你的中间，啊，家家户户平安大赚钱。迎喜神祭典礼成，午后便举行迎春彩街游行。一位开道，华盖、奉扇、神轿，一位一仗排班开路。千里眼、顺风耳也名列其中。而后旌旗、五宝、驾前音、喜罗清道排场庄严。
采接队伍所到之处，家家户户敞开大门，设香案，燃炮竹，整个显宫里喜气洋洋。本地是我蔡水客，嗯，阮这所在先就是咱这，因为拜拜先就是讲开金寿、开金嘛，只是哦，啊，今仔日初四要迎喜神，哦，啊，有办这文化节活动，哦，啊，来这妈祖先哦，邀请哦，要邀请平安，和咱这各国各户大家当大小平安，啊，事事如意，我必然五谷丰登，六谷昌平安。哦，咱大家事事有灾，当啊，大大小平安，咱大赚钱。啊，咱即个，咱即个农民们开机嘛，就是讲真灵感。哦，啊，伊咱就支持咱的先哦，来今仔日初四来迎喜神。啊，无论讲看全省，善男信女，拢会使讲，拢来遮来拜拜安尼哦。啊，拢会当保庇咱大家安尼，平安安。哦，好，咱的先哦。来平安阿去的先回来会当大赚钱，好咱的先哦，拢会当安尼欢喜安尼过日子。诞辰而举行的妈祖祭是文化祭的压轴大事，祭典的呈现方式和迎喜神类似，皆从古俗雅乐、民间祭舞中取得素材，融入时代的生命，创新为独树一格的鹿耳门妈祖祭。Yeah.
家。修车修海难吗？有感于鹿耳门妈祖庇佑台江，厚德配天，因此制定妈祖颂等九章礼乐，为万民之母妈祖祝寿，并且还有舞曲祭舞共同演出。那个妈祖祭它是有分成五个舞蹈，那第一个是献仙桃的那个是给妈祖祝寿的，然后有一些仙女出来舞蹈，然后那个感恩舞是演那个妈祖小时候然后一直到她成仙得道的一些情况，然后中间有救父啊，然后有收礼收服千里眼顺风耳这样子，春潮舞他是演就是郑家军他来台的时候，然后他妈祖怎么样助他潮水然后登陆鹿耳门，然后郑家军在台的时候他就是办小学，然后新农舞，然后就是把这些状况把它演出来，然后到圣恩舞，圣恩舞就是呈现那个干旱，然后就是那个妈祖出来显灵，然后下雨水，然后滋润人民。然后就是到了就是海浪，就是妈祖大部分就是救海嘛，就是救难，就是在海那个显神威，然后就是有帆船然后淹没的时候，然后妈祖就是显现他的神威，然后把那些人救助起来，然后最后一支舞是迎妈祖船舞，他是有拿佛城拿羽扇的一些仙女们来祝贺，然后人间嘛就是一些小朋友拿着那个迎妈祖船妈祖船，然后表示那个人跟神之间的共欢庆这样子。泡泡香，泡泡泡香，泡泡泡香，用上他的妈祖的大厅。祭典尾声，妈祖在众人的簇拥下起驾回宫。受众人隆重的庆贺后，妈祖再度回到大殿中安然就坐。
族的座椅内支外叶八师拱绕，是以大陆稀有的宣之材制成，据专家鉴定已有千年历史。整体看来，妈祖的法相庄严，雕刻脱俗，经过香火熏染的脸庞更为慈悲。一样平和的目光，一样沉静的面容，鹿耳门妈如同往常般的看人来人往，听贪嗔痴念，受顶礼膜拜。过去如此，现在如此，将来亦是。这就是台湾人永远的鹿耳门妈祖。